你现在走到了人生的岔路上，面前面临两个选择，一条平坦的路，一条坎坷的路，最终的方向都是死亡。啊，你在路口犹豫了许久，不知作何选择，今天求助于我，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说，要是放在以前呢，其实我应该会选那条平坦的路。我特别喜欢每天过的啊，自由自在，无忧无虑，又舒服又开心，没什么压力，我想很多的事情。我知道。但是，最近这段时间，我对我的人生有了新的感悟。我觉得，人生就应该活得丰富一点啊，要多经历一些坎坷，要多碰上一些不同的事情，让不同的颜色进来，把你的人生填满。用不同的味道去丰富你的人生，这样这辈子活得才比较有价值有意义。可是这样的话注定会很累啊。你干什么不累？但是你每天在这条很坎坷很崎岖的道路上，你会见到不同的人，遇到不同的事儿啊，你要上很多不同的道，挨不同的揍，但是这些都会变成你的鳞片，变成你的盔甲，它会丰富你的人生，让你的人生在以后长很多块肌肉。